女孩只是回绝了男人的求爱，没想到男人却直接拉开她的衣服，用烟头奋力摁在她的肚子上。听到短发女凄厉的叫声，长发女崩溃地捂住了耳朵。此时的她心里无比后悔，她和短发女本来是来这儿找对象的，只是看到对方长得帅，两姐妹就跟着别人上了车。她们以为会有一场浪漫的爱情出现，可这俩男生却把她们越带越偏。长发女和短发女都是第一次来这里旅游，她们人生地不熟的，心里难免泛起了嘀咕。好在车子停稳后，虽然地方偏，但从里边走出来了一个老太太。只要看到老年人，她们就觉得自己依然还是安全的，毕竟有老人在，这俩小伙绝对不会对他们怎么样。长发女赶紧拉着短发女逃跑，可老太太不慌不忙，淡定地嘱咐俩小伙去追他们。这里是荒郊野外，而且他们又被下了药，不到一分钟，两人就被扛了回去。等他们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的衣服已经被脱掉，两人被装在了集装箱里，手上还带着铁链。姐妹俩吓坏了，他们拼命地喊叫，却引来了抓他们的小伙。小伙告诉他们不要再挣扎了，这里有水有厕所，每天还有不同的帅哥来陪他们。他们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姐妹俩明白了，他们这是被囚禁起来帮人挣钱了。果然，幕后老大很快就找了过来，他收走了姐妹俩的手机，并问给他们发消息的人是谁。那人是姐妹俩的叔叔，他是个佛不勒，之前听说姐妹俩要出去旅游，就让他们每天给自己发不同的暗号，只有这样他才能确定他们是安全的。姐妹俩当然不会蠢到把暗号告诉老大，他们只是对他说每天按时给叔叔报平安就好，他们希望叔叔能快点发现不对劲。可他们不会想到，叔叔的女友将会是他们求生路上最大的障碍。 I specifically asked her to use a different code word every day. Jesus. She used the same code word from yesterday, the exact thing I asked her not to do.Well, Jason, this is real life, not alias. She was probably just confused.正是因为这段话，叔叔错过了救援姐妹俩的最佳时间，姐妹俩被逼得换了一身衣服。而就在这时，更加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小伙用枪强行威胁姐妹俩就地洗澡，眼看他的表情越发龌龊。时至这时，一个路过的警察找来了这里，见此情形，两姐妹兴奋地冲过去求救。这一刻他们以为自己终于得救了，不料下一秒这警察竟然哈哈大笑起来，他收起了枪并过去拥抱小伙子，原来他和他们是一伙的，他充当他们的保护伞，而他们则把每次的猎物第一个给他品尝。很快警察就掏出一蓝色的小药丸，打算跃跃欲试，不过他实在纠结，不知道选姐妹俩中的哪个好。小伙劝他两个一起收着，但他怕自己吃不消啊，便决定先对长发女动手。一分钟后他走了出来，短发女这才敢冲过去查看长发女的情况。她一直在哭，不知道受了多大的折磨，这种非人的日子还要持续多久呢？他们的心里充满了恐惧与怒火。第二天又来了一个客人，这是个胡子男，他想打量商品一样打量着姐妹俩，最后毫不犹豫地选择了短发女。长发女激动地大叫，她已经被糟蹋了，不想让短发女也被糟蹋，但这种事情又由不得他，短发女只能希望这个胡子男能温柔一点，可他还是太天真了，能来这种地方的人能有什么好货。胡子男掀起短发女的衣服，嘴上夸赞着她的美丽，手里的烟头却狠狠摁在了她的肚子上。听到短发女的惨叫，长发女痛苦地捂住了耳朵，她看着小伙的眼神里充满了恨意，但小伙还不知道接下来她将面对什么。姐妹俩有一个佛不勒叔叔，叔叔没有收到他们的暗号报平安，本来心里就不踏实，这天他给姐妹俩预定的酒店打去电话询问，又得知姐妹俩根本没去那里，这下叔叔彻底可以肯定他们出了事儿。于是他匆匆开车来到这座小镇，并去警局报警。Well, like I said in my messages, they never showed up at the farm they came out to work at. Ecofield Organics.叔叔不会知道，眼前的这个警察其实就是囚禁姐妹俩那小伙的保护伞，他三两句就把叔叔给打发走了。而姐妹俩那边的悲惨遭遇还在继续，继胡子男之后又来了一个变态，这个变态戴着猪脸面具，他一眼就看上了短发女，不仅对着她发出猪叫，还把短发女带进去实施酷刑，好几个小时后他才离开。而此时那个猪面具已经被戴在了短发女头上，他一直在哭，想必刚才一定被伤害的不轻。长发女不断安慰他，可这时老大来到了林子里，他对小伙说姐妹俩的叔叔找来了，让小伙尽快把姐妹俩给处理。这话全部被长发女听进了耳朵里，她知道自己和短发女马上就要遇害，于是她准备先下手为强。美女将手搭在男人肩膀上，紧接着又主动向他贴近，不料下一秒，原来长发女接近他只是为了咬开他的动脉，只有这样长发女才能救出自己和短发女。两人解开了束缚，但并没有立马逃走，他们要等警察过来，然后再开着警察的车离开。两人不打算报警，因为他们已经不再相信这个小镇的人，他们直接去超市零元购汽油、榔头、刀、钉子，他们全部来了一份。随后他们找到小伙老大的家，
那两个小伙是帮着老大做事的，说起来这个老大才是最坏的人。姐妹俩不想让他死得太轻松，等到他失去了反抗的力气，他们就把他给绑起来。老大感觉大事不妙，连忙说出自己藏钱藏枪的地点，他以为这样就能让姐妹俩放过自己，但姐妹俩都有枪了，就更不会怕了。他们制作了一个狼牙棒，将其狠狠捅进了老大的身体。等到姐妹俩的叔叔查到老大这里来时，屋里只剩下了老大的尸体。察觉情况不对的他赶紧去找那个警察，他怀疑是姐妹俩杀害了老大，所以便想打个电话给姐妹俩。可电话拨通，铃声却从黑心警察的身上响起。Where are they?姐妹俩不知道自己叔叔落到了警察手里，他们之前从老大那里得知了猪脸男的身份，现在正来到教堂找猪脸男报仇。这个猪脸男是牧师，可却做出那种禽兽不如的事情来。看到姐妹俩找上门来，他也不怕，因为他觉得上帝会保佑自己。姐妹俩把猪脸男拖在汽车后面，等到他被磨得血肉模糊了，才在他身上浇上汽油，送他最后一程。处理了猪脸男，他们这才去找警察，警察又抓了两个美女。姐妹俩先是把警察敲晕，然后才慢慢折磨他。他们的叔叔被关在屋里边，但他们没有急着去救叔叔，因为他们怕叔叔阻止自己继续报仇。姐妹俩用手枪打死了警察，随后才放了那两个美女，并拜托他们把自己叔叔放出来。所有坏人都死了，现在就只剩下俩小伙和那老太了。姐妹俩先把老太迷晕，等到老太醒来时，他们就让他亲眼看到他儿子被打死。这个死了还有另一个，姐妹俩决定玩点刺激的，他们给了小伙一个棒球棍，让小伙把老太给打死。见小伙不从，他们直接一枪将他击毙，老太痛不欲生，可姐妹俩却觉得和自己的遭遇比起来还是太轻了。他们拿起电锯一点点锯碎了老太的骨肉，大仇终于得报，姐妹俩这才开始了新的生活。没人会知道他们的过去，但要有人不长眼想对付他们，那他们就会用自己的方法替天行道。